OK， 大家好，今天 Yoshiko 跟着看了家小鱼来做什么呢？嗨，大家好，我是小鱼。OK， 那因为今天这个案子很特别，是屋主人在海外，那已经到了要挑家具的时刻，那他就说 Yoshiko， 我已经第四次跟你配合了，那你就帮我看吧，我相信你不会失误的。所以我们要看家具之前，我们要做很多的功课，比如说平面图的计划一定都是好了嘛，木工都已经好到一个阶段，油漆进场了才会开始做软件的配搭。那么要配搭前，我们会把所有的建材，我们里面室内的空间里面有用到的颜色，会把全部列出来，然后配合家具的尺寸，尺寸很重要。所以我常常会希望他们颜色选定了，跟屋主都 double check 好了以后，小鱼他们会做纸模，一比一的纸模到现场去放样，然后我们用录影的方式，那屋主不能来的，我们就把这个影片赖给屋主，他们去做 double check， 不管他们在哪一个国家，在哪里，其实他们都可以很快速的把这个后面的这个工作可以很快的把它 setting 下来。这是这个屋主，因为他们家有养猫，所以他们很 care 说，猫抓布或猫抓皮会不会很多的限制啊？那再来就是床头背板的部分，那很多客户其实他们都很会过敏，那过敏其实是因为台湾的天气也没有办法，那就是可以用一些材料来降低过敏的成分，所以我们先来挑有关于猫抓布猫抓皮，然后其实也很多客户养宠物啦，对，其实或者是小孩，对，我就忘记讲小孩，因为现在大家都不生啦，可不可以在这边倡导，尽量请大家生孩子？这边怎么？案子是比较属于比较简约的，所以我的感觉是我希望挑比较颓废一点的感觉，那也带一点莫兰迪的感觉的颜色。如果是针对像有遇到家里有养宠物啊，或是说有小朋友的家庭的话，那大家其实最在意的就是照顾跟防护的这个部分。那像是如果是猫的话，那现在其实有很多的布，不论国产的或者是进口商，大家会出各式各样的机能布、猫抓布，那边有一些是猫抓布，可以拿来看一下。哎呦，有猫哎！是，那因为我很怕哎。对，那如果今天是遇到可能小朋友很容易把沙发或是椅子啊弄脏等等的话，我们其实也可以选择像这样子，这个肤触感呢其实也还 OK， 然后照顾跟养护上来说也是好保养好照顾的。然后再来像总监刚刚提到的床头板这个部分，如果真的是会担心卡脏的这个部分的话，我们可以建议客人使用牛皮的，那或者是如果不想要使用牛皮，也可以选用就是人造皮的部分。现在人造皮也有非常非常多的选择，像这些你看，现在人造皮其实也是做的各式各样的色系都有。哇，这么多色，那或者是像这些这个风马皮的颜色，其实我自己个人是很喜欢这个颜色，这个色阶我都超爱的。所以说刚才我们的客户的家里的风格是比较简约，因为他们也属于比较年轻一点，所以他们的选色项目我觉得会这个灰跟这个灰阶来进行。然后家具餐桌呢，餐桌其实小鱼你刚才也有带嘛，屋主也在问说现在餐桌很多人都用那个薄板，对，各式各样的板砖是很棒，然后它的陶板，何况它这现在尺寸做得很大，有120到240，我们讲120是深度，长度是240，大板的有，对，大板甚至更大，3米2的也有，所以那像这样这个陶板超美的，超美的。我记得我这个案子的旁边有一个木器的颜色，比较类似这个浅浅色 ，OK， 浅浅色。所以我看看哈，我觉得也可以用灰阶的耶，像这个也很棒。好，跟他的客厅一系列，这个跟他的客厅一系列的都很漂亮。重点是因为他的都是很怕小孩子撞伤啊什么的，所以在脚的周边都是要阿脚。对，我们的收边就会像这个形式，
就是我们要导看是要多大 R 角，这个我们就要交由总监这边来看设计的氛围应该是要多大多小。那边边的部分的话，我们也会收，就是摸起来是这种不利手的干净的边。对，然后它这种的板材，我觉得好处就是又可以取代以前的大理石，那又可以取代人造石，对。然后因为人造石的颜色就是那几十种、那现在这个大板出来，我觉得可以取代一些天然石材。那椅子的话，椅子就更多元的了。椅子刚才我讲的那个风马皮的系列，还有我自己个人都很喜欢这个系列。这个我觉得它这个延展性都很好，那摸就是触感是很棒的。然后这个颜色也很多元，可以搭配。那以我这个案子来讲，其实我都会建议客户有双色配的概念。那家具走完以后还有没有什么要让我们知道一些新的东西？那或者是说像假设沙发好了，屋主有时候他们会想要点缀性的有一些漂亮的可能抱枕啊，或是毯子小简易的那种小挂毯，那我们就可以拥有这些很漂亮的 pattern 的布的质地。对，像这种感觉。对，那小玉，我有一个话想要问你啊，其实在我里面很久了，就是说我们跟你们配搭十几年来，那你也跟我们一起配合过很多案子，那你有觉得我们跟其他设计公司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关于这个的话，我自己也是从旁观察很多，就如总监所说。真的假的？我都不晓得这个。对啊，就是很多这些小小的事情，就是其实好像变成我的 slogan， 就是始终就是设计一个感动自己再感动别人的房子。